这种的孩子治疗原则是这样：第一个呢，就是说我给你用上药；第二个呢，用上药以后，你在他觉得孩子状态比较好的时候呢，做一个睡眠监测。要是说孩子在好的情况下，睡眠监测出来的结果有明显的缺氧，而且呢有明显的睡眠结构紊乱。所谓睡眠结构紊乱，就是说他深睡眠少，孩子睡得特别浅，总折腾来折腾去，跟烙饼似的。这样呢，有这两种情况就极大的影响孩子的发育。尽管他没有张口不打呼噜，但是呢潜在的缺氧你是看不出来的，这样对孩子发育有影响，那就要考虑手术。记住，在好的情况下都这样，不好的情况下呢，一感冒不就更完了吗？所以这种情况就要做睡眠监测了，因为腺样体非常大。我先给你把药用上，你再觉得你们两口认为，哎，这状态很不错，挺好的情况下，这时候呢来做个睡眠监测。像这个孩子呢，主要是看缺氧跟睡眠结构就可以了。你想好的情况下都缺氧，明白。